微靠。哦，过了。靠下走了。应该再左一点更好。左一点。嗯。哎呦，差一点，能看到吗？嗯，差很。好了好了。哇！我操！我再也不要过这个桥了。天哪！我靠！吓死个人！哎呦，能差半米吗？走吧，差不多吧。我操，能差半米吗？这个看着像差半米吗？极限！你妈的，吓死我了！大家好，我是糖糖，这是大熊。我们是以船为家，环球航海生活的80后夫妻。如果你和我们一样热爱航海，渴望自由，并对世界充满好奇，那就关注我们吧。我们会带着大家一起探索这颗蔚蓝星球。早上6点钟，来了。一会儿咱们赶紧睡觉啊，白天咱们起来补给去。我大天黑的，我去接的那边。来录一下啊，这个很白哈，小时来说很白啊，白净的啊，白净的，看走的时候咋样吧啊，行。哇，白净的，能晒黑呀，你也晒黑了一点。啊，黑了，太阳黑了。Hello， 我来了。背了2个箱子呀，潜水装备是吧？哇！小心哦，我上去。你放手，你放手。可以吧？哎呦！哎呀！哎呀！下雨了。好嘞。这一看就是要认认真真潜水啊！我这个1年多没动了，这装备。可以。哎，我看着。这我放。都行，先放着。人到齐了，然后我们来补给来喽。补给我们这小1个月的食物，买菜买肉。你没有零食，看你们挑自己爱吃的，你爱吃零食赶紧的，自己放。我们开始。小硕会吃，他是吃货。他吃货。让小硕去。小硕，这好生气。买2、3个吧。3个哈。西红辣椒。西红柿。西红柿多少钱？6块钱，还可以价格。那个是不是啊？那边好多呀，感觉。几个？4个。都行，看你。1、2、3。够不？够了。够了，那块那也能给你收进去。胡萝卜要吗？现在是蔬菜。啊，哪个辣椒辣呀？我得买点辣的辣椒。辣椒。这差不多。这小米辣吗？看见了很辣这种啊，买一个试试。行呗，试呗。这的话够我们一次，我们够吃2个或1个就行。买4个。4个行。4个1000块钱的。5个6个。你们能吃那么多次烤肉吗？我觉得4个够了吧，你最多5个。咱们带多少钱啊？带多少钱？看呗。已经有几个了。好，5个。之前买了几个？之前已经吃完了，吃完了啊。大采购，看我们的牛排，我们把那个战斧牛排全买了。全买了，有的都买了，够我们吃了。明天再来一趟买蔬菜，宝宝。应该够了，我们4个人能拉多吗？补给完毕，今天补给完毕，回家收拾一下哈。
对，战斧，可以。好吃。哇，这还有，让我们给包圆了。对，我们把这个都包圆了，这个里面和这个里面全是。基本上我们4个人嘛，4个人的话，每次我们两个这个鱼味的。一个就够。一个就够吗？一个就够。继续装。2整车。啊，巨满。行，先补给到这儿。这已经是我们第3次补给了哈。多少？多少？宝宝，看多少？咱们看多少？1830。1830。男生多了就是好，有人干活。没有，哎，走错了，走错了。反方向。刚夸完，结果这又大熊带我们走错路了。是我带的吗？不知道谁带的。早上起来了，昨天补给完物资了，是的。然后今天凌晨我们出发，凌晨1点钟出发哈。出发原因是这边有一个马新第2通道的一个桥，它桥高是25米，我们围个26米，我们在最低潮出发。然后呢，天气都看完了，这一路应该是顺风顺浪顺流，那好舒服。3顺。然后我得讲一下我那个注意事项啊，船上一定要听船长的指挥啊，一定要听船长唯一的要求。对呀，学的时候就那样。对，这是因为所有船是一样子的，就是任何船上去以后这是规矩的。船长最大。对，船长指挥，因为我是要为大家的安全负责的。然后第2个特别重要的，马桶里不能扔纸。黑水箱里要是堵的话，我操，那个就搞不定，很有味道的视频了啊。对。然后就剩下就没了。我一路上边走边接大家，包括怎么预判天气也好，这个航线怎么走。因为出去的时候正好会很乱，会有很多的货船，货轮在这块儿就很拥挤，你甚至会看到排队的、掉头的都有的。而且我们是开头就夜航出发的，预计24小时就能到了。然后一会儿我们再补给点蔬菜。好。我们就可以吃龙虾去了。可能去不了了。常常要回国处理点事情。我们几个男的吃龙虾了。你看他乐的，你看他乐的。这个好处什么的我都没问题，就小硕啊、小帅他们就可以在外边洗澡了。对，对吧？我们去光这个是很舒服的。我们得定个目标，就是每个人搞几只。搞几只。我跟你说，我到了以后第1天的目标，我们去我发现龙潭那个岛嘛，不是最少1人1只，1人1只半吧，这样1人1只之后再弄个3只我们刺身烤的。我目标视频为证。我要是逮个不到龙虾，我就不上来跟你说。那我们4个人嘛，4只龙虾，我抓7只龙虾就够了。可以。去了，走。可以。走吧。买蔬菜。辣椒，我们俩爱吃的辣椒，红辣椒、青辣椒。糖呢，再弄点黄瓜。这里面蔬菜还是很多的哦。蔬菜补给完。擦屁股的是吗？那边也补给完，我们补给了2车，应该够了。又是补给的一天，我们又买了1车。开门，宝宝。来了，补给完毕。好多东西。开门。好了，去吧。全部搞定。准备出发了。快跑！走着。没事。全部准备完毕了。凌晨1点钟出发。阿那巴斯见了。龙虾颤发抖。一定要吃饱龙虾这次。可以。去了说了嘛，几只？上次说7只是吧？7只。去了后先7只。加油吧。这是减肥20斤的呀。努力的。减肥20斤的。去移民局清关，去清关出发。上面有一片云，不过呢，凌晨1点的时候它会消失掉。对，新山是在这里办理清关，我们一个人一个人进去，按手印，我们就可以走嘞。晚上。
清关完毕啊！干嘛呢，宝宝？这是移民局哈，清关完毕了。对，走了，清关完毕了。完了呢，一会儿跟糖糖吃完饭送糖糖，完了我们就走了，晚上就走了。你语气比掩饰不住的。没有，我特别糖糖走了，我特别会想你的，我特别难过。是生命特别难过。不自主的上扬。不自主上扬是吗？出发前吃一顿好的，吃饱了晚上就可以走了。然后呢，糖糖是吃完饭糖糖就回国那一趟了啊，也是糖糖的一个离别饭。哎呦，我会想你的，宝宝。好惨。然后我们4个就去安达巴斯玩去了。看他笑了。对，我现在很伤心，跟你说，非常伤心。我跟糖糖应该差不多这次要分别小1个月吧。别再想我，宝宝。完了，我觉得我老公好开心啊。马上就走了啊，我们安达巴斯见吧，安达巴斯见。出发了，凌晨1点16分，要过前方那个大桥，最低潮啊，马上最低潮了。紧张的时刻到了。紧张的时刻到了，往左来点儿。好，那应该差不多了，应该。感觉不够啊。可以，稍微靠。哦，过了。好加速了。应该再左一点更好。左一点。嗯。哎呦，差一点，能看到吗？嗯，好了。哇！我操！我再也不要过这个桥了。天哪！我靠！吓死个人！哎呦，能差半米吗？走吧，差不多吧。我操，能差半米吗？这个，看着像差半米吗？极限你妈的，吓死我了 ！OK， 胜利通过，上来吧，兄弟们！开局顺利。列航，走起！新加坡。Luna de noche, canto por ti. Tú no respondes, luna te perdí por otra mujer, por otra mujer, por otra mujer, por otra mujer. Todas mis culpas y todos mis delitos, no quiero aceptar que todo acabó.